请问大家平安。平安。很开心我们在今天的早上主日，我们再一次聚集，特别在这个主日当中，我们可以说是一个敬拜赞美周。咱若是有印象，咱为1月份开始，一直到今嘛7月份，咱其实差不多每一个月，咱拢有一个非常特别的事工的活动在进行。咱有小组的事工、祈祷的事工、献歌队的事工，到第7月份，咱有敬拜而乐的事工。所以在每一个月当中，特别在这个50禧年要来的时候，我们有非常多不一样的聚会，目的就是帮助我们的弟兄姐妹，我们可以在这些事工当中，我们的生命得着建造，让我们的教会也得着成长。所以今天早上我们要继续邀请有志远牧师跟曾祥牧师来到我们当中，他要用诗歌、用信息来分享。愿在今天早上的聚会，我们透过这些诗歌，透过生命的故事，来使我们每一个人都得着激励。所以，在咱开始要礼拜之前，搁一个邀请咱的兄弟姊妹，咱做伙来祈祷，为着几项代志，咱做伙来祈祷。第一件事情，我们为了我们今天早上，我们来参与这个主日礼拜，我们的预备的心，我们的渴慕的心，让我们在今天早上预备好我们自己，我们要来敬拜神，我们要来朝见神。互咱早起真正有一个较无的心，有一个火热的心，来到主的面前。所以第一项代志，邀请大家，咱为着家己的心来祈祷，求上帝来带领咱，互咱来较无意来热情来敬拜，咱做伙开嘴来祈祷。主啊，感谢你，主感谢你，带领我伫今早起时，搁一届来到伫主你的面前。主啊，帮助我，互我来调起你，来敬拜你，来学乐你。主啊，互我有一个火热的心来到伫主你的面前。主啊，帮助我，互我伫今早起时的礼拜，早起时。要来和你三亲分的时阵，主啊，我真正和你真实来相处。主啊，帮助我，让我们的心真的是火热，让我们的心真的是渴慕你的同在。神帮助我们调整我们的焦点，调整我们的眼光，就是单单的在今天早上我们要来遇见你。谢谢你，主，感谢你，谢谢你。第一项代志，第二件事情，我们要为了今天所有的服侍同工，我们要一起来祷告。不论在敬拜中心的服侍，不论是在礼拜堂，或者是在这个礼拜，这个外面在负责招待交通指挥的同工，圣歌队的服侍，所有的服侍，我们都一起为这些服侍同工来祷告，求神来带领，让这些服侍的同工有重生而来属天的能力、属天的力量，在服侍的时候可以来荣耀神的名。我们一起开口为早上所有的服侍同工，我们一起来祷告。神啊，感谢你，谢谢你，谢谢你呼召每一个人来到人面前，你使用他们，让他们可以成为你的同工。神啊，求你使用今早在礼拜当中所有的服侍，不论在里面在外面，在各样的服侍当中，神啊，求你大大的来赐福他们。主啊，求你来使用他们，神啊，你的同在就在他们的身上，使他们所做的每一个服侍都要来荣耀神你的名。神啊，他们所做的每一个服侍都要让人看见上帝的同在在那个地方。主，我们谢谢你，主，我们谢谢你，主，我们谢谢你，谢谢你。第二件事情，我们要特别为了在今天当中，我们要来到我们要为我们来分享信息诗歌的曾祥牧师还有有志远牧师来祷告，求神使用他们2位牧师的生命，使用他们的口，使用他们的恩赐，来带领我们的弟兄姐妹来更认识你，带领我们的弟兄姐妹可以来更多的来亲近你。我们一起开口，为了早上的2位牧师信息的分享，为了早上他们的生命的见证，我们一起开口来祷告，求神来高摩他们，求神来带领他们。一起开口，为了早上的2个讲员，我们来祷告。神啊，感谢你，谢谢你，谢谢你带领有牧师、真牧师来到我们的当中。神啊，求你使用他们，求你来高摩他们。神啊，求你能够透过他们的生命，透过他们的口，透过他们所对你而来的领受，让他们说出来的时候，让他们唱出来的时候，神啊，就要成为我们每一个人生命当中的祝福，成为每一个人生命当中的提醒，成为每一个人生命当中的鼓励。神啊，求你使用今天早上2位讲员的生命，使用他们所做的，主啊，让我们再次看见神你美好的作为。谢谢你带领我们，谢谢你，谢谢你。主啊，咱嘛要继续为着咱的教会的50禧年来祈祷。咱在今摆已经是7月份啊，再过1个月8月份，8月份在1个月8月9号，我们就要正式进到教会的50周年。那进到50周年，我们知道有感恩礼拜，我们知道还有一场的培灵会，也有感恩的餐会。我们求神带领，让我们在剩下这1个月当中，让我们在真的要进到50周年的里面，
让我们继续跟随神的脚步，跟随神的心意。也在这50周年，所有的庆典的事工筹备、天气，所有的同工的筹划，都有上帝美好的心意、上帝的带领。我们一起开口为我们教会50周年的一切的事工，所有的筹备，我们一起开口来线上祷告。神啊，感谢你们，谢谢你主，谢谢你带领我们的教会准备要进入到50周年。主啊，求你继续的来引领我们，带领我们的教会，在我们的教会前面开道路。神啊，帮助我们，当我们进到50禧年的时候，我们相信这是一个充满祝福的一个年份。但是我们也更加确信，这个50年不是一个结束，而是我们要继续看见上帝的美好的作为。神啊，求你带领在这个50禧年当中的所有服事筹备的同工，让接下来的庆典、餐会、培灵会，所有的事工，神都在你的旨意，在你的掌权当中，是所有的一切是这种要为的名。感谢你，哈利路亚，赞美你，谢谢你，主，谢谢你，谢谢你。最后一个，我们要特别为了在教会当中，不论记载在周报里面，或者是你所认识你的家人、你的朋友，如果你知道他有任何的需要，不论在身体上的需要，在心灵上的需要，或在任何的困难，如果你知道，这个时候我们要一起为他们祷告。无论在周报上面记载的，或你认识的家人朋友，这时候我们要一起来到神的面前，再为他们祷告。这时候我们一起来祷告，我们一起来祷告。神啊，神啊，我们再一次来到你面前，我们要来献上我们的祷告。神啊，我们要为了每一个需要的弟兄姐妹来献上我们的祷告。无论是在周报当中，在这个代祷当中，在我们所认识的朋友，在我们认识的家人当中，神啊，我们将每一个人的需要带到你的面前。神啊，我们将每一个人的困难带到你的面前。神啊，愿你带领每一个需要的人。主啊，因为你是每一个人生命当中的牧者。神啊，虽然会经历，有时会经过试炼的幽谷，有时会经历那个失望、绝望的时刻，但是我相信你仍然带领每一个人会到那个青草地，到那个可安歇的地方。神啊，求你亲自扶助每一个需要的人，亲自扶助每一个困难的人，去扶助每一个失望的人。神啊，求你与他们同在，带领他们经历一个神。感谢你，哈利路亚，我们赞美你，主，我们赞美你，谢谢你。亲爱的天父上帝，我们再次来到你面前，献上我们的祷告，献上我们的感谢。特别在这个主日当中，我们更带着一个欢欣快乐的心，要来敬拜你，因为这是你的日子，这是属于你的生日。神让我们渴慕你，让我们全心的来敬拜你。求你点燃我们心中的热情。当我们来敬拜你的时候，当我们来朝见你的时候，使我们相信你也要亲近我们，你也要来与我们生命真实的相遇。神，愿你在今天早上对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来说话，求你亲自来感动我们。在今早的聚会当中，我们要再一次看见你的同在，看见你的荣耀就彰显在今早的聚会当中。神，我们欢迎你来，神，我们欢迎你来，来到我们的聚会，来到我们的教会，也来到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的心中。将今天早上的聚会全然恭敬交托在主你的手中，愿神你亲自来带领。我们这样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们。弟兄姐妹，你们准备好一起来敬拜神了吗？阿们。我们的神是一位主动向我们说话的神，我们的神他是守约施慈爱的神，我们的神是圣洁公义的神。让我们再次将我们的心注目在我们的神的身上，因为我们神的慈爱比生命更好。我们的嘴唇要发出赞美的声音，我们要向神献上赞美的祭。让我们带着欢喜快乐的心从座位上站立起来，我们要一起来向神献上赞美祭，一起拍手。生命，你名在全地何其
在全地何其美！你心是广大，怜悯不断绝，你慈爱永远长存。让我们献上赞美祭，合一敬拜在爱里，不分时代在你殿中欢呼大喜乐。让我们述说你恩典，赞美进入你的园，神的高有救必永留在这地。我们的神，他的名在全地何其的美！让我们继续张开我们的口，唱出这样的诗歌来赞美我们的神，一起来赞美主的圣名。赞美主圣名，赞美主圣名，你名在全地何其美！你心是广大，怜悯不断绝，你慈爱永远长存。让我们献上赞美祭，合一敬拜在爱里，不分时代在你殿中欢呼大喜乐。让我们述说你恩典，赞美进入你的园，神的高有救必永留在这地。让我们献上赞美祭，合一敬拜在爱里，不分时代在你殿中欢呼大喜乐。让我们述说你恩典，赞美进入你的园，神的高有救必永留在这地。神的子民们，你们准备好跟我们一起来呼喊了吗？让我听见你们热情敬拜的声音。Are you ready？ 准备喽！神的子民一起来 ，Go！ 神的子民这样说，神的子民这样说，我是蒙福的子民，我是蒙福的子民。神的子民这样说，神的子民这样说，我有气息要欢呼，我有气息要欢呼，不停赞美来跳舞，不停赞美来跳舞。得胜都因主耶稣，得胜都因主耶稣，不停赞美来跳舞，不停赞美来跳舞。得胜都因主耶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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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得胜都因主耶稣。让我们献上赞美祭，合一敬拜在爱里，不分时代在你殿中欢呼大喜乐。让我们述说你恩典，赞美进入你的园，神的高有救必永留在这地。让我们献上赞美祭，合一敬拜在爱里，不分时代在你殿中欢呼大喜乐。让我们献上赞美祭，赞美进入你的园，神的高有救必永留在这地。是的，神，你的高有要永留在这里，你要在这里行你要做的事，让我们满心欢喜的领受，让我们渴望看见神你的荣耀要彰显在这里。哈利路亚！是的，耶稣，是的，主啊，有一件事我曾寻求耶和华，如今我仍要寻求，就是一生一世都住在你的殿中，瞻仰你的柔美，在你的殿里求问。主啊，这个是我们的祷告。主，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我们的眼目就单单的在你的身上。
我们不再看我们的环境，不再看我们的软弱，不再看我们身边一切的困难。主啊，我们单单来寻求你，因为你是那位得胜再得胜的君王，因为你是那位胜过一切的君王，在你没有难成的事，在你有永远的应许。我们依靠你。是的，耶稣。我们等候主，不住寻求你面，昼夜的祷告，为这时代呼求，侧耳来垂听，谦卑悔改声音，愿救赎和医治临到这地。我们等候主，不住寻求你面，昼夜的祷告，为这时代呼求，侧耳来垂听，谦卑悔改声音，愿救赎和医治临到这地。我渴望看见你的荣耀彰显，像云彩围绕，充满在这地。生命如风的吹进每颗枯干的心灵，我们灵魂再次的苏醒。我渴望看见你的荣耀彰显，祷告的声音如水不停息。父亲会转向儿女，儿女会转向父亲，每个时代合一敬拜你。是的，主，这就是我们的祷告。再一起来唱。我渴望看见你的荣耀彰显，像云彩围绕，充满在这地。生命如风的吹进每颗枯干的心灵，我们灵魂再次的苏醒。我渴望看见你的荣耀彰显，祷告的声音如水不停息。父亲会转向儿女，儿女会转向父亲，每个时代合一敬拜你。不停地叩门，不停地寻求，天上的门为我们敞开，不停地祷告，不停地呼喊，呼求复兴临到这时代。我们在叩门，我们在寻求，天上的门为我们打开。我们在祷告，我们在呼喊，呼求复兴临到这时代。我渴望看见你的荣耀彰显，像云彩围绕，充满在这生命如风的吹进每颗枯
心灵，我们灵魂再次地苏醒。我渴望看见你的荣耀彰显，祷告的声音如水不停歇。父亲会转向儿女，儿女会转向父亲，每个时代合一敬拜你。每个时代合一敬拜你。再次宣告每个时代，每个时代合一敬拜你。是的，神，这是我们的祷告。我们每一个世代不分彼此，我们都要合一的来敬拜你。我们更要祷告，我们不分世代，我们要更深的来认识你，我们要更深的来爱你，更深的来经历你。神，愿你带领我们，让我们经历你更深，让我们爱你更深。在我心门不停地叩门，渴望爱我，每天与我同行，越认识你，越深爱你。哦，耶稣，我的喜乐满足。在我心门不停地叩门，渴望爱我，每天与我同行，越认识你，越深爱你。哦，耶稣，我的喜乐满足。深深地敬拜，深深地献上我的爱，一生只愿用生命来回应你的爱。深深地敬拜，深深地渴慕你同在，愿我更多被你吸引，与你心连心。深深地敬拜，深深地献上我的爱，一生只愿用生命来回应你的爱。深深地敬拜，深深地渴慕你同在，愿我更多被你吸引，与你心连心。扬声呼喊，耶稣我爱你，高举双手，让我奔向你，我的耶稣，为我生命爱我的救主，我真渴慕遇见你。扬声欢呼，耶稣我爱你。扬声呼喊，让我们高举我们的双手，扬起我们的声音，高举双手，让我奔向你，我的耶稣，为我生命爱我的救主，我真渴慕遇见你。深深地敬拜，深深地献上我的爱，一生只愿用生命来回应你的爱。深深地敬拜，
深深地渴慕你同在，愿我更多被你吸引，与你心连心。再一次对我们的主来说，我们要更深的来敬拜，我们要深深的献上我们每一个人对你的爱。是的，耶稣，我们只愿我们用我们的生命一生，就是要来回应你的爱。神让我们更多渴慕你的同在，愿我更多被你吸引，与你心连心。愿我更多被你吸引，与你心连心。愿我更多被你吸引，与你心连心。是的，亲爱的主，在这个夏日的清晨，我们恭敬来到你面前，因为我们知道我们要深深的敬拜，因为在主里面要享受一切的恩典，一切的荣美。主啊，让我们用敬虔的心来到你面前，来朝见你，来朝见你的面，因为你恩典满满，你的赐福满满，你的力量加倍在我们当中。现在主，我的上帝，感谢你，我们今仔日在一起2场礼拜联合，我们领旨着敬拜赞美的特会，敬拜赞美的诗歌见证会。感谢你差遣詹牧师、尤牧师来到伫阮中间，阮通过现代诗歌敬拜赞美，用乐器、用歌声来学到主。上帝啊，感谢你，阮享受着这个美好的恩典。伫阮儿子50几年进前，用这个热热诗歌的敬拜来献予你。拜上帝，愿你圣神伫阮中间，互阮对主你的话、对诗歌水水的音乐甲歌词来搁一遍见证上帝你无限的恩典。亲爱的父神，感谢你，让我们2堂礼拜的弟兄姐妹大家联合在一起，一起享受这个主内弟兄姐妹大家和睦同居这个美好喜乐的时刻。神啊，愿你圣灵在我们当中运行，知道我们所做的一切就是为了要荣耀你。愿神的恩典、你的大能、你的祝福满满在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当中，无论是儿童，无论是青年，无论是壮年，无论是老年，我们每一位都是敬拜你的人。感谢赞美主，愿神的恩膏、恩典、祝福在我们当中，愿一切的敬拜荣耀你。我们要学习主耶稣教导我们的祷告文，同心来祷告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请坐。这时候，我们一同来恭受上帝的话。今天所要攻读的圣经是记载在马太福音3章16节到17节。我们先来看台语版的，我来念一次。耶稣领受洗礼了后，随时对水内起来，忽然天为着伊开，伊看见上帝的神亲像粉鸟降落来，跳伫伊身上，搁对天有声讲：这个是我所疼的囝，伊我真意爱。我们一同齐声来念华语的部分，一起数数了时，随即从水里上来。
天忽然为他开了，他就看见上帝的灵仿佛鸽子降下，落在他身上。从天上有声音说：“这是我的爱子，我所喜悦的。”愿上帝赐福听他话语的人。接下来，我们要请圣歌队来献诗，加四重奏。他所要献的诗是复兴圣洁。献诗后，我们请游牧师跟曾祥仪牧师，他们今天所要传讲的讯息是：天父拥抱我回家。
身体献上当作活祭，一生做，一生见，一心意，一生传扬基督的生命。哈利路亚！感谢主，献歌队唱这条诗歌，嘛是咱今仔日的讲员曾祥一牧师所做的曲子。对这三首咱的敬拜团所唱的诗歌，个献歌队所献诗的，咱请同工把你刚刚那个随便一张那个投影片的第一页秀一下好不好？同工，你注意看右上角一个，看这个右上角，有一个作曲有啊，叫什么名？较大声的曾祥仪牧师我们给他鼓励一下。各位兄弟姊妹，真欢喜我们今天2堂礼拜合并在一起是为了一个热情的敬拜蒙神的恩典所以我们今天只有1堂，所以时间没有很大的压力了所以牧师先做介绍，还有欢迎首先就是讲，我们昨天整天规日的白天还有晚上呢，我们就邀请2位牧师来到我们当中来举办那个敬拜赞美研习会。哇，第一白天的时候400几个呢比咱平常时联合礼拜更较侪人。暗时的青年礼拜嘛，300几位真的是感谢上帝的恩典所以呢，咱感觉意犹未尽意犹未尽。我们敬拜赞美团承办这一次的我们的这个敬拜赞美研习会本来是讲邀请2位牧师来主持昨天的聚会，想到说已经礼拜6了隔天礼拜天如果能够再留下来在咱所有的敬会友中间，各一遍来做见证分享。那一定是最棒、最完美的这一次呢，能够得到2位牧师来到我们当中我们真的很感恩我们特别要感谢，也是我们的会友了咱的信理老师坐伫头前，咱先甲拍拍鼓励一下李信理老师来大家小看一下，看信理老师。伊有人咧讲奇怪迄个野花祝福满满，迄个作者讲伫咱教会是倒一个安尼后摆若拄着伊，毋通袂记的唱一句好听就对啦我们李信老师就是安怎讲？我讲这个意思是讲，李信老师跟2位牧师就是早前咱的这个我们的这一个敬拜赞美这一个团队就是伫开创的时阵，在开创的时候的团员对吧他们在洛杉矶的地方，他们是最原始的开创的团员之一因为经过这么多年本来我们是教会想要透过赞美之泉他们的团队有没有可能在暑假回来跟我们做主持这个研讨会？但是当时知道说他们也是要像下个礼拜就要在台中了他们要举办巡回的这一个演唱或是分享会，所以时间不可能。那我们就想到说，李信义老师有没有可能邀请到我们更原味的就是我们的敬拜赞美的这个开创的团员来到我们当中，一揪到咱哇，真的是最棒的讲员，就是我们的游牧师和曾牧师因为赞美之前刚开创的时候，他们都是当时的同工团员之一也因为这样，我们看到游牧师呢，他做了很多的曲子，曾牧师做了很多的曲子。当时的曾牧师游牧师他是主唱所以很多弟兄姐妹都从影片歌声听到他们今天现场看到他们2个分享我昨天看到咱的这个同工咧报告讲，因的细汉查某囝足细汉幼稚园
他都认得我们的曾祥仪牧师啊，是因为每天在看影片听赞美之前的诗歌哈，都认得哈。牧师说这些的意思是说，今天我们的联合礼拜，其实就是我们50周年的会前会啊。我们下个月8月9号，那边鼓行54年的庆祝，由我们的圣歌队来主领我们整个这一个赞美礼拜、感恩礼拜的文化中心。那今天等于就是1个月前，我们一个会前的一个热场的礼拜因为咱通过敬拜赞美，要来赞美神，来领受神的恩典跟祝福了哈。好，那我简单介绍今天2位讲员哈。我们的游志伟牧师哈，他是担任以前是担任赞美之泉的敬拜的主领哈。那现在呢，他是担任我们台湾呢，足多人在看那个 Good TV 在北美的电视的执行长他底下等于统筹整个在北美那边透过 Good TV 来推动复兴祷告、媒体宣教，还有呢进入北美的众教会各样的影音的突破、国度布道、讲家庭谈话，都有透过这一个网际网络都传播到美国北美这个地方特别感谢主，因为神给他这样的恩典，让我们台湾的复兴的状况也能够延续到整个北美华人众教会。以咱真多先知咧，给咱预言说，整个华人的教会的复兴要从台湾开始，而且他还特别讲到说，华人教会的复兴台湾复兴对不对？复兴要从台南开始特别是我前几天我们在一个场合见面的时候，我们的曾祥仪牧师的父亲曾国生长老，他就是 Good TV 的执行长我们在一起聚集的时候，在一种呼吁说，我们怎么样台南的教会也能够复兴，成为带动整个台湾复兴、整个华人教会的复兴所以真的是一个环环相扣环环相扣咱请感谢我们的游牧师，他亲自带领在北美教会的突破。那我们欢迎曾祥仪牧师，他刚刚已经讲过，很多诗歌都是他所做的。你点来唱，点来听原来就是他做的他今天现场来说明那恩典之路啦，奔跑不放弃啦，宝贵十架都是他所做的诗歌。那上帝恩待恩典现在可能整个赞美之泉慢慢转移到新的一代少年一代的团队，那他们2位呢就继续往前做了很多更美好的事工。我们的曾牧师呢，他有作曲的恩赐，有灵修教导的恩赐，所以他就在北美也创办了这一个天父的爱天父的爱这一个事工也透过网络分享给很多人，他也继续在作曲。等一下他就会分享这一些诗歌给我们很感谢主啦。我说有一个感动牧师公，像牧师这个年纪是从以前的圣诗一直演变。那在30年前呢，我们台湾的整个敬拜诗歌有个很大很大的转变，就是说透过韩国的这一个万国敬拜万国敬拜来到台湾，来推动这个敬拜赞美。那在美国有我们华人自己台湾的后子弟，他们创办的赞美之泉当然来到台湾整个敬拜的气氛围都完全的做一个新的改变真的是感谢主这从韩国从美国来到我们当中，让我们台湾的整个敬拜和热烈起来，活络起来。那下面的时间很宝贵要请2位，他们分别来诗歌，也来见证，来分享。当他们分享之前，我顺便也介绍一下他3个可爱的小孩曾牧师、游牧师3个可爱的小孩也来到我们当中我们想义兴、义阳跟义璇在了当中吗？请你站起来，让我们欢迎你们好不好？3个可爱的孩子welcome 欢迎谢谢。等一下他们好像也要参与服事的样子牧师讲较济，就是讲要让咱知影讲，等下来认真听、认真听他们的诗歌、他们的见证。
我们现在用最热烈的掌声来欢迎2位牧师，来拍手。哇，谢谢夏牧师这样子的介绍。我觉得每次听到人家介绍我的时候，我都有一点那种公开 king， 很不好意思。所以谢谢牧师这样的介绍。其实我们其实长期都是住在北美，那大部分我都是在跑北美的华人教会。那我不知道你们对北美的华人教会熟不熟悉？其实，在北美大部分的教会都是差不多100多人左右，所以资源都很少。那很多时候在去教会服侍的时候，敬拜团队可能就是钢琴，然后一个歌手。所以这几天来到这边，看到你们有这样子丰富的敬拜团队，这么卓越的乐手跟歌手，然后今天呢又有听到诗班，然后又有弦乐四重奏。牧师，我可以带他们一起到美国去吗？我真的觉得你们在这个教会真的非常非常的蒙福，也非常的享受。不相信的话，你们哪天来到美国，我带你们去参观一些华人教会。你们都会回来的时候就说：“哦，牧师刚下力。”我们这边的真的是敬拜团队跟诗班都非常的好，所以真的是真的是回到这边来到这边，真的觉得台南的你们的家人真的是非常的温暖，所以再一次谢谢夏牧师然后星云姐呢，她其实信怡姐，因为我都叫 Jessica 姐这样子，因为认识她快30年了。那她其实也非常的热心，她从去年的7月还是8月就一直追说，你们明年什么时候可以来？什么时候可以来？那因为我们通常都是要等小朋友他们学校啊、考试啊、实习的这些的东西，所以我们也不知道怎么样跟他1年前就说定，我说再等一下，然后他真的是非常的热心。几乎每一个月都简讯，然后都打电话说确定了没有？所以呢，真的是感谢 Jessica 姐这样子的安排跟邀请。那真的是很希望我们这次真的是在这边我昨天也分享过，星期五下午一到台南，到现在没有饿过，我腰鬼，然后呢也没有喝到什么水，因为都是。一直都在喝手摇，一直在喝牛肉汤，所以在这边真的觉得你们大家真的是很温暖真的是。然后我知道今天通常是有人是来第2堂的聚会，对不对？那有没有人是通常来第2堂，然后今天非常早起要来第1堂的？哇！神祝福你们，你们今天这么早起床，晚上可以早点睡觉，对身体非常的好，Amen。好，那这是我的部分。那今天也很荣幸其实可以跟我的太太闪一牧师一起出来服侍。那其实很多人出来的时候，他们都不知道闪一牧师是谁。那以前一起服侍的时候，他说：“哦，这是你太太。”直到我说：“哦，他的名字是曾祥仪。”然后说：“啊。”曾祥仪就是他，我说对，然后对，所以呢很荣幸可以很高兴，因为他们以前常常都会看到他的名字而已。那他以前在赞美圈的时候，基本上很少会在台上。因为我们生了小孩之后呢，然后他就比较都是在幕后在服侍，在作曲、编曲之类的，所以呢，就是很少人认得出他是谁，所以呢，直到我说他的名字，那大家就说哇，原来这是你的太太，我怎么那么蒙福？我说对，我很幸福。好，我要再次谢谢富强长老教会，因为我们在这边昨天一整天非常的美好的时光，然后今天早上再回到这里敬拜的时候，真的感觉到很多的神的爱，然后看到很多年轻人在服侍，我非常的开心，然后感受到那个清洁的心在你们的当中，所以谢谢你们让我们能够一起来分享在这边的福分，我们非常非常的荣幸，非常非常的开心。那今天呢，这个我们主日的形式可能会跟平常不太一样，我们就是会唱一下歌，然后我们会分享一下，然后我们再唱一下歌，然后我们再分享一下。那因为我们人也不是很多，我们没有时间跟大家一起练习，所以你们就唱大声一点，如果会唱的话，好吗？
好，那我们感觉好像要来练习失败要来练，我们来唱一首歌，这个应该大家会唱。来，你是我的主，引我走这一路，高山或低谷，都是你在保护。万人中唯独你爱我，认识我，永远不变的应许，这一生都是祝福。来，你们来唱哦，来。山或低谷，都是你在保护。万人中唯独你爱我，认识我，永远不变的应许，这一生都是祝福。这首歌呢，心怡姐一直告诉我说要告诉大家为什么会写这首歌，所以我就分享一下。这首歌其实是很久以前我们那时候去中国的一个孤儿院，我每次讲这个故事我都会哭，所以我很少讲。那时候我们去这个孤儿院呢，那个时候中国还有孤儿院，那个时候我们好像还没有结婚，非常久以前。那我就那边有很多的孤儿，然后我就记得我们跟他玩啊什么的。然后到最后一天的时候，就跟那个小女孩已经有建立一个感情。然后他就拉着我的手说：“姐姐，我那时候还是姐姐，不是阿姨，很小。”他说：“姐姐，为什么我的妈妈要遗弃我？”这个问题呢，就让我非常的难过，我回答不出来，我不知道为什么你的妈妈要遗弃你。后来我就看到他们的 documentary， 就是纪录片，就是看到一个情景，就是有一个孩子他在火车站，然后他妈妈就带他去火车站，然后就说你在我这边等我一下，然后那个孩子就在那边等他，这个妈妈就再也没有回来了。那边孩子的故事大概都是这个样子，都是被爸爸妈妈遗弃的。那我回去以后，我觉得 Who am I？ 我是谁？我什么事情都没有办法为他们做。我就回到了美国，我就开始想着这个孩子，我就开始想着这个问题，说为什么他的妈妈要遗弃他？我想说，我什么都不能为你做，我只能为你祷告。所以我就开始为着这个孩子来向神呼求。我说神，我不知道为什么妈妈要遗弃他，但是主啊，你可不可以看顾他们？我就开始一直的在呼求，呼求到一个地步，我突然听见神说，你现在要将你的呼求改成为一个宣告。他说，
这一步一步的路虽然看起来非常的黑暗，但是这些孩子因为有耶稣，这条路会是光明的。他说这些孩子的路看起来虽然是都没有盼望，都是辛苦，他说但是因为我的缘故，他们的生命会是恩典之路。然后天父就问我说，你相信吗？问我说我很难相信，但是我要把这个话语给宣告出来，我要不断的宣告他们的路是盼望，是恩典的路。虽然在人看来，在我有限的头脑里，我无法了解怎么样它会是一个恩典之路。所以今天你如果看到这个歌词，他说你是我的主，引我走正义路。高山或低谷，讲的是这一群孩子都是他在保护，这是我信心的宣告，因为我肉眼看不见任何的保护，是吗？他是被遗弃的。然后他说万人中唯独你爱我认识我，为什么？因为他没有爸爸也没有妈妈，只有天父爱他认识他，永远不变的应许，一生都是祝福。我在替这些孩子们宣告，一生都是祝福。今天我不知道在你的生命中有没有一些看起来像是失望或是没有盼望的地方，或是在我们人有限的头脑是觉得这个地方这个领域已经死了，没有希望的。但是如果神可以翻转，说孤儿的路都是恩典的路，都是盼望的路，我相信你的路也是恩典之路，也是盼望之路。 Amen。 不管这世界上的人是否理解你，万人中唯独他怎么样呢？爱你，认识你。我们一起再唱一次哦。你是我的主，引我走正义路，高山或低谷，都是你在保护。人中唯独你爱我，认识我，永远不变的应许，这一生都是祝福。一步又一步，这是恩典之路，你爱你手将我紧紧抓住，一步又一步，这是盼望之路，你爱你手牵引着我走这人生路。你相信吗？你爱你手，你爱你手牵引我走这人生路。那今天呢，跟你们分享的主题呢是天父拥抱我回家。在我在赞美之泉全职20年，然后后来我就听见神跟我说要休息。那其实我自己身体是很不好，那个时候其实我是没有办法一个朝9晚5的工作，其实现在也不太行。昨天有一个中医师的会友来帮我把脉，就说哇，你这个脉太虚了，太虚了，都在撑着，都在撑着，对。那在那段休息的时间呢，因为我完全的放下，所以我真的是体验了天父的爱。我想我们基督徒对耶稣都有很多的认识，但是我们对天父却是有一种有一点怕，有一点就是很遥远的感觉。你们同意吗？所以这个有很多原因可能也是跟旧约里面他的形象都有关系。那我也是，我在基督教家庭里面长大，所以我对耶稣是不陌生，非常的爱他，但是对天父我却觉得非常的有距离。但是在那2年里面，天父来造访我，那每一次呢，我就在那里觉得我自己很没有用，一直生病，一直头痛，这里痛那里痛，每天做不了太多事情。
神就一直的天父的来造访我。后来他让我知道说，作为他的女儿，他对我最大的期待不是我可以做什么，不是我可以写多少歌，不是我可以讲多少道，而是好好的做他的女儿，来被他爱，先来被他爱。所以在那段时间里面，我经历了一个很大的翻转。我发现天父他不只是爱我，他喜悦我，还有他喜欢我，他喜欢跟我在一起，他欣赏我。所以呢，今天等一下会跟你们分享很多跟天父的爱有关的经节或是诗歌，那可以跟我一起就是很舒服的来领受。先跟你分享一个经文是约翰福音3章16节，这是我们福音的中心，应该每一个人都会，对不对？我们一起来念好不好？1、2、3。世人真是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叫一切信他们的不至灭亡，反得永生。因为神是他的儿子，不是要定世人的罪，乃是要叫人福音。阿们。神爱世人，这个神其实就是天父，他将他的独生子赐给我们，是为了爱我们的缘故，是为了让我们永远不再与他的爱隔绝。幔子已经裂开了，我们可以坦然无惧的来到施恩宝座前。我们在座有多少人是父母亲？可以跟我挥挥手吗？耶，父母亲。我们有多少父母亲会为着任何人去牺牲我们的孩子？不会，对不对？不会，完全不会。常常有的时候，我的孩子受到任何的委屈，可能他们自己也有错，可是我是一个妈妈 bear， 就是一个熊妈妈，我就会说：谁欺负你？妈妈打电话去，我去帮你伸张正义，这样子。做父母亲的完全不会忍心看到自己的孩子受伤，你宁愿去为他担这个苦，对不对？但是天父他为了爱你的缘故，他牺牲了他的独生子耶稣。当耶稣在十字架上说成了，说父啊父啊，你为什么离弃我的时候，我不敢想象天父的心是多么的伤痛，他也在痛。常常我们知道耶稣很痛，但是天父也很痛。那你知道为什么吗？是为了你的缘故，是因为他爱你，你值得，你配得他这样做，你是他的宝贝。再跟你分享一个经文，是以弗所书1章4节，我念给你们听。就如神从创立世界以前，在基督里拣选了我们，使我们在他面前成为圣洁，无有瑕疵。神在创立之前就已经拣选你，就已经爱你。创立世界是有多久呢？最古老的行星，网络上说有100亿年之久，所以创立世界呢是比100亿年还要久。所以 that means 那个意思是什么？在100亿年前，你就已经在天父的心上了。他对你有一个非常深、非常远的计划。你绝对不是孤儿，你不需要靠你自己的双手来打拼，因为你有一个爱你的天父。我们接下来呢，跟你们分享这首歌。如果你会唱的话，可以跟我们一起唱。在你眼里，我手早完美，你看着我，眼神尽是喜悦，恩典抚庇我每个羞愧，你从不对我失望，爱我爱到底。天父你爱我，深深爱着我，为我牺牲独生爱子耶稣，
天父你爱我，创世界已爱着我，我不再是孤儿，我有爱我的天父。在你眼里，在你眼里，我受造完美。你看着我，眼神尽是喜悦，恩典覆庇我每个羞愧，你从不对我失望。爱我爱到底，天父你爱我，深深爱着我，为我牺牲独生爱子耶稣。天父你爱我，创世界着我，我不再是孤儿，我有爱我的天父。天父你爱我，天父你爱我，深深爱着我，为我牺牲独生爱子耶稣。天父你爱我，创世界已爱着我，我不再是孤儿，我有爱我的天父。所以我要奔向你，所以我要奔向你，让你爱来触摸我，你呼唤我，我的灵魂苏醒。所以我要奔向你，让你爱来拥抱我，浪子回头，永远住在你的家。所以我要奔向你，让你爱来触摸我，你呼唤我，我的灵魂苏醒。所以我要奔向你，让你爱来拥抱我，浪子回头，永远住在你的家。所以我要奔向你，所以我要奔向你，让你爱来触摸我，你呼唤我，我的灵魂苏醒。所以我要奔向你，让你爱来拥抱我，浪子回头，永远住在你的家。天父你爱我，深深爱着我，为我牺牲独生爱子耶稣。天父你爱我，创世界已爱着我，我不再是孤儿，我有爱我的天父。我不再是孤儿，我有爱我的天父。这首歌的 bridge 说到呢，我要奔向你，让你的爱来触摸我。我要奔向你，让你的爱来拥抱我。我们可以随时随地的来奔向他，因为知道呢，他的双手永远都是张开的。在浪子回头的故事里面，你们都有听过这个故事吗？有吗？有。OK， 这个小儿子他要跟父亲要家产。你们如果在现在的社会，有没有人敢现在去跟爸爸要家产？
很可怕的一件事，对不对？所以当时在跟爸爸要家产这件事情，其实就是在暗示说他的爸爸已经去世了，其实是对他爸爸一个大不敬，一个咒诅。那什么样的爸爸？这个爸爸还是把家产给了他一半。那当他已经生命走到了尽头，他开始觉得自己非常的羞愧的时候，他想要回家。圣经上说，我不如回到我爸爸家做一个雇工。好，他觉得我可以用我的努力来争取爸爸的爱。好，我们里面都是这样子，要用我们的努力跟表现来获得一个肯定。哈，但其实不是。所以当他在回家的时候呢，你可以想象他的心情，他非常的忐忑不安。好，他要解释，不知道要怎么解释，不知道你会不会接纳我，不知道人家会怎么样看他。但在圣经上里面记到说，这个父亲呢，远远的看见他，远远的看见他是什么意思呢？表示他 day and night 昼夜都在等他，他每一天站在家里面等他，所以当他远远的出现的时候，他就已经看见他。然后这个父亲，你可以想象这个小儿子从猪圈出来，他全身非常的臭，浑身非常的脏，好，很狼狈的回来。这个父亲，圣经上说什么呢？他跑过去，抱着他，连连亲吻。可能这个小儿子还说：“你不要过来，你不要过来，你不知道我刚去哪里，你不知道我刚从哪里出来，我现在非常的臭，我无法见人。”但是这个父亲不管，他就是来爱他，来接纳他，来拥抱他。圣经上说他跑着跑，中东的父亲是不能跑的，他们不能够露腿，因为那是不合宜的。那有很多学者说，这样子的孩子他回家，他们的村落要给他一个仪式，是要来羞辱他，是要来跟他断绝关系的。可能这个爸爸就是要跑着奔向他，在村落的人看见他之前，就来先拥抱他，让人家不要看见他。最后呢，他为他开了一个大的什么 party 来庆贺他的回家。这就是爱你的天父。你知道有一次我在跟彰化基督教医院在分享，我们在福音信息下面都是非基督徒，他们是被硬性规定要来听我讲话跟唱歌，所以我讲什么话他们都不理我。我说大家站起来，你可以想象吗？就是牧师平常在台上讲话，人家会听你吗？那你出去别人都不想要理你。我说大家站起来互相问个好啊，没有人站起来，哇，没有人站起来，没有人要理我。那我就说然后我就继续说啊，继续唱啊，继续说，继续唱。讲到这个故事的时候呢，他们的手机开始慢慢放下，之前都是只看手机不看我。讲到这个故事的时候，他们的手机慢慢开始放下，想说你在讲什么？非基督徒都被这样子的爱感动，因为我相信我们里面都有一个被爱的渴望，而这个爱是只有天父可以给我们的，因为他的爱是无条件的，不是因为你有多好。所以这个爱你的天父，他日日夜夜在等你，在跟你讲，等着你来跟他说话。有一次我问天父说：“你今天要对我说什么？”然后我就感觉到他就是非常开心，只因为我今天来跟他说话。他日日夜夜都在等着我们来跟他说话。在我们我常常开线上课程，有一个课程是聆听天父的声音，然后有一个问题是说，天父啊，什么会让你很开心？然后很多学生的答案就是说，我来找他，他就非常的开心。这就是爱你的天父，他等着你来跟他说话。还有呢，他主动奔向你。很多时候我们都觉得是我们要很努力的来找神，来寻求神，但是他是一个主动奔向你的神。而且不管在你情况是好还是不好，不管是在你有没有羞愧，你这个礼拜有没有读经，你这个礼拜有没有很属灵，不管你是什么状态，他主动奔向你。然后还有第三个是什么？他为你
庆贺。很多时候，我们觉得我们值得被庆贺的地方是我们成功的地方。我们你听人家自我介绍，就是说啊，这个人是怎么样啊？曾祥英他写很多歌，我们很喜欢用一些表面的成功来夸耀别人，或是来肯定自己的价值。可是你看，在这个故事里面，什么时候是父亲为他开 party？ 他在庆贺他的回转。任何时候，当你觉得软弱的时候，你说主啊，我回转。当你觉得你不够的时候，主啊，我需要你的帮助，我回转。那个时候，天父就为你庆贺。他不是庆贺你有多棒，当然你很棒的时候，他也会为你庆贺。但是当你觉得你最不值得，你最不想要让人家看到，你最羞愧，你最难堪的一面的时候，那个时候，当你说主啊，我需要你，天父我不行，你来帮助我，他为你怎么样？庆贺，他为你庆贺，相信吗？相信吗？我们再唱一次这个 bridge 好不好？所以我要奔向你，让你爱来触摸我，你呼唤我，我的灵魂苏醒，所以我要奔向你，让你爱来拥抱我，浪子回头，永远住在你的家。好不好？把你的手放在你心上，好像你是小儿子一样，然后来奔向他。所以我要奔向你，让你爱来触摸我，你呼唤我，我的灵魂苏醒，所以我要奔向你，让你爱来拥抱我，浪子回头，永远住在你的家。最后一次，所以我要奔向你，让你爱来触摸我，你呼唤我，我的灵魂苏醒，所以我要奔向你，让你爱来拥抱我，浪子回头，永远住在你的家。天父你爱我，深深爱着我，为我牺牲独生爱子耶稣。天父你爱我，创世界也爱着我，我不再是孤儿，我有爱我的天父。我不再是孤儿，我有爱我的天父。好不好？对你自己来说，我不再是孤儿，我有爱我的天父。我有爱我的天父。那么我刚刚说，我们常常都会觉得耶稣比较亲切，可是天父就没有这么亲切。有一个跟天父的爱相反，一个很大的阻力呢，是这个世界上的表现主义。我们习惯的用表现跟成就来衡量一个人的价值。那在这个世界的影响里面，我们也自己这样来衡量我们自己。很多时候，在这个教育系统，或是在甚至是父母的价值观，或是在同侪或是老师的言语里面，这是一个量化的世界，永远我们都在被比较，所以我们不知不觉的，我们也这样子的来定义我们自己。这个成绩好不好，对不对？
你上什么大学，你拿到了什么工作，你开什么车，你年薪多少，对不对？名片上写的是什么？然后这些东西带给我们自信，但是也让我们自卑。甚至是当我开始做 YouTube 的时候，就会开始大家说：“哎，那个 YouTube channel 有多少人看，对不对？”然后现在年轻人一看社群，第一个就会先看说他有多少 followers， 他有多少的追踪，对不对？订阅。所以这个世界不停的在拿我们做比较，甚至是我们是传道人，有的时候讲道，我们也会。不小心也会比较啊，觉得他讲到为什么子俊牧师下面的人都笑成那样，对不对？为什么我讲到都没有人要理我？会不会？你是讲到的时候通常都是哭，可是我也想要他们笑啊，对不对？好，或者是我们帮人家祷告，哇，先知祷告他比较有用哎，他祷告人家都会哭，对不对？我祷告人家都不会哭。在我们的每一个领域，我们都在比较。也许是你比较强的领域会比较，也许是我们比较弱的领域，我们也会比较。人的一生都想要有用。我都记得那时候我外婆快要去世之前，她活到90几岁，但她90岁的时候，她就开始跟我说：“哎呀，我老了啦，我没有用了啦。哎呀，我老了，我没有用了。”那个时候我听见他这样讲的时候，我很想要安慰他，但是我觉得我好像没有什么言语可以说到底什么是有用，到底什么是有用。我也听过很多退休的人来跟我讲说：“哎呀，我们退休了啦，但是我们还是想要就是证明我们自己是有用的这样子。”很多时候，甚至在服侍的时候，那个成就感也成为我们价值的来源。所以以至于我们一旦停止服侍，我们就会觉得我们没有用，或是我们不够好。下一个 slide， 这个世界告诉我们，有表现才有价值，有成就才有被爱的原因。这个世界告诉我们要有用，然后用能力来衡量我们。但是我们真正的身份价值，如果你今天只能听到一句话的话，你的身份价值在天父的创造、天父的拣选，还有耶稣的宝血。天父创造你，你是他你想想看，你是全能至高者的儿子跟女儿，哎，你是何等无比的尊贵，你是照着他的形象而创造的。他创造你有一个目的，有一个独特的拣选。为了要治理这个世界，你有一个独特的呼召，他对你是独特的拣选。你的价值在天父的创造、天父的拣选，而这个拣选是创世之前就已经拣选的。而为了要挽回你、赎回你，他让耶稣为你死，他留下的宝血是你价值的根基。我们成为基督徒以后，我们的价值不再跟这个世界上一样。我们的价值是从天父的拣选、耶稣的宝血来的。世界告诉我们，上一个 slide， 世界告诉我们要先有成就，你就重要了，然后你就有这个身份，你有了这个重要的身份，你才会被人家接纳，你有面子，你抬得起头来。但是福音告诉我们什么呢？下一个 slide， 你已经被接纳了 ，Amen。你跟你自己说，我已经被接纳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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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已经被接纳了，你在神的国度里有身份，你是天父的儿子、天父的女儿，你是继承人，也因此你非常的重要。当你已经知道你很重要的时候，你再去做任何的事情，那是从你身份根基出来的一个流露。我知道我很重要，所以我服侍，所以我知道我被爱，所以我把我的爱流出去。我知道神给我福气恩典，所以我愿意用这个恩典来服侍他，而不是因为我需要肯定我的价值，因此来服侍，来做事。
当神跟我说，你知道你多做一点，我也不会爱你一点；你少做一点，我也不会少爱你一点的时候，我非常非常的讶异，因为我从小被要求，我从小学就被要求考试要10名以内。我相信台南的，我看到这么多音乐人，学音乐的，我们小时候应该都蛮苦的吧？我从小是要10名以内，然后如果超过1名就要被打一下，所以我是在极端的一个恐慌里面长大的。那我就是从小我习惯性的就是要用我的表现来证明我自己是被爱的。所以到底什么是有用？我跟你们分享一个故事，就是在我休息2年的时候，我是就都没有做事了嘛。那时候其实我也一边在休养我的身体。那我的先生跟我的儿子呢，回来就会问我说：“哎，妈妈，你今天做了什么啊？”然后呢，他们可能没有什么不好的意思，那我就说没做什么啊。他们就会说：“我看你都在滑手机的感觉。”然后或者就是说：“哎。”我们家有，他说：“哎，好像从这个椅子坐到这个椅子，然后坐到这个椅子。”但是没错，我真的就是一直在换椅子，在躺。他就一直每天就会：“哎，妈妈，你今天做了什么？”这样子问到了。有一天我就非常不开心，我觉得他们在暗示我没有贡献，我觉得他们在暗示我对这个家里没有贡献，这样。然后我就很生气，我就开始说：“你为什么要每天都在问我做什么呢？对不对？”然后他就很无奈，他就说：“你这么生气，你要不要去问一下神，你到底为什么这么生气？”好，我们昨天有分享很多，当你有一些情绪的时候，你要来问神，对不对？昨天有在吗？有一些人有在，对。好，那我就去问神了。我说：“神啊，我为什么那么生气？”神就跟我讲说：“因为你怕你是一个没有用的人。”好，那我就说好。我怕我是一个没有用的人 ，OK？ 我其实不太懂，我还在消化中。那我就说，那神我有用吗？然后这个问题呢，我每一天都问，但他都没有回答我。我只感觉到他笑笑的，觉得我很可爱，每天都在问说：“天父爸爸，我有没有用？我到底是不是一个有用的人？”到了第3个礼拜，然后天父爸爸就让我看见一个好大好大好大的海洋。他就告诉我说，这个海洋是恩典的海洋。他说：“你为什么要一直问你有没有用呢？你所有的一切，今天人家夸你的任何一切，都是因为我的恩典。我没有一个东西是我自己的，是因为我有多好。Everything I have 都是神的恩典。”然后他就说：“那你没有的呢？比如说你觉得你很慢，你身体不好，你讲话不好笑 ，anything。”都会掉在这个恩典里面。我的恩典就是够你用啊，你有的也是我的恩典，你没有的我的恩典也会补足你。那为什么你还要一直挣扎这个问题？你有没有用呢？你的一生都是活在恩典之中。当我们不再急于要表现的时候，是因为我们知道我们不用靠表现，我们有的一切是恩典。我们不够的，人家看不见的，人家嫌弃的，神的恩典会够我们用哦。神的恩典会超乎所求所想的来拖住你的每一个人生。跟你们分享一首歌，这首歌叫《你唱着唱着》，是从西番雅书3章17节写出来的。西番雅书3章17节说：“耶和华你的神是施行拯救大有能力的神，他在你中间必因你欢欣喜乐，默然爱你，且因你喜乐而欢呼。”等一下再如果有的话，这个经文是在下面，意思就是说，他看到你开心到一个地步是会欢呼。看到他最后一句写说：“且因你什么？喜乐而欢呼。”我们的天父看见你是喜乐到会欢呼哦。你看到谁会喜乐到欢呼？可能热恋的时候，可能前3个月之后还会喜乐到欢呼吗？还是看到 celebrity 你很爱的偶像？但是天父看到你每一次
都是喜乐到欢呼。英文是说 He will rejoice over you with singing， 意思就是说他看见你很开心，就会唱歌。唱什么歌呢？唱歌，唱爱的歌。你知道，当你跟人家说我爱你，跟你用唱的表达是非常的不一样的。如果我今天跟你讲说我爱你，你好漂亮，可是如果我用唱的，我要跟你唱吗？那还不然跟谁唱？有点不好意思。好，我跟他们讲。好，比如说这样子，我爱你 ，David， 我爱你，我爱你，有没有很不一样？有没有很感动？哇，22年第一次。但是我的意思是说，神在对你唱歌，是跟你讲话是不一样的。他一直在对你唱一首爱的歌。好，我们来唱这首歌。谢谢你创造我，为了爱我，让我遇见你真实奇妙的爱。世上怎会有人如此深深地爱我，了解我心深处唱着爱的歌。重来哦，谢谢你创造我，为了爱我，让我遇见你真是奇妙的爱。世上怎会有人如此深深地爱我，了解我心深处唱着爱的歌。你唱着唱着，唱着你对我的爱。你唱着唱着，唱着一直和平安。你唱着唱着，我使你欢欣快乐，唱进我灵魂深处。谢谢你，我们一起来唱哦。谢谢你创造我，为了爱我，让我遇见你真是奇妙的爱。世上怎会有人如此深深地爱我，了解我心深处唱着爱的歌。世上怎会有？世上怎会有人如此深深地爱我，了解我心深处唱着爱的歌。再来一次，世上怎会有？世上怎会有人如此深深地爱我，了解我心深处唱着爱的歌。你唱着唱着，你唱着唱着，唱着唱着，你对我的爱。你唱着唱着，唱着唱着，这一直和平安。你唱着唱着，我使你欢欣快乐，唱进我灵魂深处。你唱着唱着，你唱着唱着，唱着你对我的爱。你唱着唱着，
唱着医治和平安，你唱着唱着，我使你欢喜快乐，唱进我灵魂深处。你唱着唱着，唱着你对我的爱，你唱着唱着，唱着医治和平安，你唱着唱着，我使你欢喜快乐，唱进我灵魂深处。我是天父的喜悦，我是天父的喜悦，我是对自己来唱。天父的喜悦。感谢天父，他对我们唱的歌，不是说你要再好一点，你要再努力一点，你要再勤奋一点。他对我们唱的歌是一个爱的歌，是一个充满盼望的歌，是一个情歌。诗篇139篇17节说：神啊，你的意念向我何等宝贵，其数什么呢？何等众多，我若数点，比海沙更多。我睡醒的时候，你人我同在。他对我们的意念比什么还要多？哇哦，海沙数得完吗？数不完。可是他说他的意念比数不完的海沙还要多。你有想过那是什么样的意念吗？他对你唱的歌是平安，是医治。他的意念永远与我们的意念是不一样的。我有一个朋友，他动作非常的慢，但是他的工作环境呢是一个高压的环境，所以呢，在工作的时候呢，别人总是非常的嫌弃他，说你可不可以再快一点，快一点，快一点，快一点。每天看到他就是快点，快点。然后因为他已经很慢了，所以人家再叫他快一点，他就会很紧张，然后就怎么样呢？更慢，对。然后所以他就每一天很辛苦的在活着，然后就开始觉得自己是一个没有用的人，觉得自己非常的慢，觉得自己拖累这个团队，然后觉得自己是一个很没有用的人。有一天我们就来到天父的面前说：天父，我这么慢这件事情你是怎么看的呢？然后你知道他看到什么吗？ OK， 我来念他告诉我的。他说：我看见我正在儿童公园玩沙子，正在慢慢的雕塑自己的城堡，可是我却没有听到有人催我，没有人叫他快一点，反而看到耶稣蹲在旁边看着我，跟着我一起笑，一起玩。我听到他跟我说：我很喜欢跟你一起相处。然后耶稣说：你慢慢来的时光，让我可以有更多的时间来跟你相处。哇哦，他觉得自己是缺点中的缺点，慢，但是神却跟他说：你慢慢来的个性，让我有更多的时间与你相处。在我们的心中，我们永远很多的不足，我们永远很多的差劲，不达标，不够。但是在天父的眼里，永远有另外一个角度是让你惊讶的，因为你是他创造的，让他会让你知道他如此的享受你，欣赏你。下面一个 slide， 我们需要的肯定和欣赏，还有鼓励，都在爱我们的天父里面。每一个对自己负面的想法，天父都有他喜悦你的想法，来与他的想法交换。这个世界上不可能有人完全了解你的，是不可能的。但是天父他
每一个细节都了解，每一个情绪他都接得住。Amen。你相信吗？相信。接下来要跟你们分享一首歌，叫做《拥抱我回家》。我刚刚跟你们说，天父的爱相反的有一个是表现主义，那另外一个很拦阻我们来经历天父的爱，其中一个是我们的原生家庭。那很多时候，在原生家庭里面，有一些人是很幸福的，但也有一些人是不幸的。就像我遇到的孤儿，他心里永远就会有一个被遗弃的感觉。那这首歌，我希望能够让在原生家庭里面没有得到肯定、没有得到理解的，能够知道说，在天父的家里，一切都会被恢复，天父的爱能够救赎你。你在家里面想要得到的理解跟肯定，天父会来告诉你。换一个 key 好吗？在天父的家，一切都恢复；在天父的家，经历全救赎。我不再逃避隐藏，敞开心，让你爱走进我的心灵深处。在天黑暗中，你却追寻我，等待呼唤我，直到我回头。没有任何的失败能改变你的爱，尝试一切为我预备的爱，爱我的天父，拥抱我回家，我不再孤独，因我属这个家。你医治每个破碎，恢复受造的柔美，我心好满足，因你是我爸爸。我们从 verse 来唱。在天父的家，一切都恢复；在天父的家，经历全救赎。我不再逃避隐藏，敞开心，让你爱走进我心灵深处。我在黑暗中，你却追寻我，等待呼唤我，直到我回头。没有任何的失败能改变你的爱，尝试一切为我预备的爱。在孤独，因我属这个家。你医治每个破碎，恢复受造的柔美，我心好满足，因你是我爸爸。我的天父，拥抱我回家。我不再孤独，因我属
这个家，你医治每个破碎，恢复受造的荣美。我心好满足，因你是我爸爸。爱我的天父，拥抱我回家。我不再孤独，因我属这个家。你医治每个破碎，恢复受造的荣美。我心好满足，因你是我爸爸。就算全世界都放弃我，就算全世界都拒绝我，你仍张开双臂，挪去所有羞愧，深深拥抱我。创世前你已拣选了我，母腹中你已认识了我，对我的意念比海沙还要多，不停爱着我。爱我的天父，拥抱我回家。我不再孤独，因我属这个家。你医治每个破碎，恢复受造的柔美。我心好满足，因你是我爸爸。医治每个破碎，恢复受造的柔美。我心好满足，因你是我爸爸。医治每个破碎，恢复受造的柔美。我心好满足，因你是我爸爸。天父创造我们的时候，我们是荣美的，我们是自由的，我们是喜乐的，我们是开心的。但在这个世界里面充满了罪恶，所以我们在受到伤害的同时，我们也不断的在伤害别人。但是我相信，当我们回到天父的家的时候，他要医治每一个破碎，让我们恢复到我们受造的荣美。Amen。阿们。他要医治每一个破碎，在你觉得那是最破碎、最不堪的地方，相信我，神能够医治，而使用它成为一个最美的见证。阿们。我不知道你跟你的爸爸的关系是怎么样的。那刚刚牧师把我爸爸的身份讲出来，害我现在不太敢讲他任何的事情。但是我想他是非常的爱我的，我知道他是非常的爱我。但是我从小到大的确是蛮被严厉的要求，所以我对他是非常的害怕。但是呢，我又极端的渴望他来肯定我。我记得我小时候会做很多事情，就是想要爸爸，你可不可以看看我？然后我会说爸爸，你看，你们看小孩子哦，小孩子在小的时候，他是不是都会说 ，Daddy look at me， 看我，他就会做一些事情，然后要你去看他，对不对？那是我们每一个人原始的渴望，但是到一个境界，我们长大了，我们发现，人家也没有很想要看我们，
或者是说别人也看腻了，没有人就是会有一点厌烦，一再而再的来要肯定你、夸奖你，然后也觉得说，哎，你需要成长什么的。但是我要跟你分享的意思是说，其实我们里面的渴望是要被爸爸看见，要被爸爸鼓励。所以呢，我小时候呢也常常就是做很多事情，就是哎，爸爸，你看我今天百科全书，我最讨厌科学，但是我会为了因为想要博得他的肯定，去把所有的百科全书都看完。所以呢，我在小时候是非常害怕他的。我等听到他的脚步声，我就会想要躲起来。那我跟你说，我超过10名就要被打一下嘛。有一次我就考了32名。哇，我觉得我后面的记忆是不记得，但我想我应该是没有被打到22下。但是你就可以想到说，我小时候的那种对爸爸又敬畏又害怕，然后又很想要他爱我的心。那所以我们的关系一直是我知道他爱我，但是没有说非常的亲密。那我每一次在路上看到有一些女儿会跟爸爸撒娇，我都好羡慕哦。然后还会就是直接就是亲爸爸这样，我说哇。我内心就是有一个羡慕这样，但我知道我的爸爸是非常爱我，那只是因为他们被带大的方式，还有他们所领受爱的方式跟表达的方式，爱的方式可能都跟我是不一样的。那在我领受天父的爱的这2年里面呢，我就里面感觉到很多我需要被肯定的那个渴望被满足了。所以呢，有一天呢，我们在家里是不会讲我爱你的。我们在家里，华人传统的家庭应该没有人在说我爱你吧？有吗？你们有吗？有啊，好棒哦！你们好幸福哦，好幸福。那但是在我们家里是没有的。他们对爱的表达可能就是供应，会让你读书，或者是请你吃饭，然后很多的这个爱的表达，但是我们不会用言语表达。那但是在我觉得我里面好像对爱的那个渴望也慢慢满足的时候，有一天我就跟爸爸说：“爸爸，我爱你。”那爸爸一开始呢也是有一点吓到了，所以他也不知道要说什么才好。但是在我们就是这样子说了好几次：“爸爸，我爱你，爸爸，我爱你。”一开始我也是很困难，我要捏大腿的。但是好多次以后呢，我就发现我们中间的关系变得不一样了，变得很亲密。他现在也会跟我说：“我爱你。”这是过了1年的努力之后，就是我们双方都在努力，好像那个爱的流漏的机关就被打开了。今天我们有唱到一首歌说：“父亲的心转向儿女，儿女的心转向父亲。”这是我相信天父的爱要医治我们这一个时代，让父亲的心能够转向儿女，儿女的心能够转向父亲。为的是什么呢？为的是你能够承接到你爸爸的产业。这个产业不是只是给我们自己，这个产业也有可能是金钱的，有可能是属灵的。但是这个产业的开关打开了以后，我们能够承接上一代的美好，我们才能够用在神的国度上，去祝福这个世代的人。父亲的心转向儿女，儿女的心转向父亲。因此我就写了这首歌《亲爱的爸爸》。我就想说，我们的父亲节也到了，那快要到了，我想要把这首歌送给所有在场的爸爸。那也是求神来医治我们的心，让我们也可以很自由的对我们的爸爸唱这样子的歌，亲爱的爸爸。好，那可以放卡拉吗？是，有声音吗？
时候你是我的偶像，总爱夸耀我的爸爸最强壮。大树是我的保护，长大后我也要像你一样。 track 可以给我一点。谢谢你为我遮风挡雨，言辞不多，却是全家的肩膀。养育、栽培、供应和保护，长大后我才了解你辛劳。爸爸，亲爱的爸爸，谢谢你一生的付出，换我来照顾，换我来祝福，你是我永远的英雄。爸爸，亲爱的爸爸，牵着你的手陪伴到老，让我来承接你生命一切美好。我爱你，我的爸爸。我的爸爸，我爱你。一起来哦！小时候你是我的偶像，总爱夸耀我的爸爸最强壮。像棵大树是我的保护，长大后我也要像你一样。谢谢你为我遮风挡雨，言辞不多，却是全家的肩膀。养育、栽培、供应和保护，长大后我才了解你辛劳。爸爸，亲爱的爸爸，谢谢你一生的付出，换我来照顾，换我来祝福，你是我永远的英雄。爸爸，亲爱的爸爸，牵着你的手陪伴到老，让我来承接你生命一切美好。我爱你，我的爸爸。爸爸，亲爱的爸爸，谢谢你一生的付出，换我来。你是我永远的英雄，爸爸。牵着你的手，陪伴
想念小时候，大手牵着我的小手，何等感恩，你是我爸爸。我想要做一个总结，就是马太福音3章16节说，耶稣受了洗，随即从水里上来，天忽然为他开了，他就看见神的灵仿佛鸽子降下，落在他身上。从天上有声音说：“这是我的爱子，我所喜悦的。”这是在耶稣没有讲过任何一篇道，没有任何行神迹之前，天父已经对他说：“这是我的爱子，我所喜悦的。”我相信天父今天也要告诉你，你是他的爱子，是他所喜悦的。在你能够做任何事情之前，他已经喜悦你，他已经爱你。就像西番雅书说，他因我们而欢欣喜乐，默然爱我们，因我们喜乐而欢呼。我今天因为时间的关系，我没有时间再跟你分享一个我看见的一个就是说天父他爱我们如同爱耶稣一样，天父他喜悦我们如同喜悦耶稣一样。约翰福音17章23节，这是耶稣要上十字架之前跟天父的祷告说：“叫世人知道你差了我来，也知道你爱他们如同爱我一样。”耶稣在跟天父祷告说：“你让世人知道你爱世人如同你爱我一样。”我要祝福你，不管你觉得你自己是什么样的状态，天父喜悦你。当我要取这个名字天父的喜悦，不是天父的爱的时候，因为喜悦里面有太多的情绪，是看见你就开心，是肯定，是喜悦，是欣赏，是喜欢。我今天祝福你能够知道你不用做任何事情，神已经喜悦你了。我们一起来唱这首歌。你唱着唱着，谢谢你创造我，为了爱我，让我遇见你，真是奇妙的爱。世上怎会有人如此深深地爱我，了解我心深处，唱着爱的歌。你唱着唱着，你唱着唱着，唱着你对我的爱。你唱着唱着，唱着医治和平安。你唱着唱着，唱着你欢喜快乐，唱进我灵魂深处。你唱着唱着，你唱着唱着，唱着唱着，你对我的爱。你唱着唱着，唱着唱着，平安。唱着唱着，我是你欢喜快乐。
神喜悦了我，像你喜悦耶稣一样，是你先喜悦了我，像你喜悦耶稣一样。是你先喜悦，是你先喜悦了我，像你喜悦耶稣一样，是你先喜悦了我，像你喜悦耶稣一样。你唱着唱着，你唱着唱着，唱着唱着，你唱着唱着，唱着唱着，平安，唱着唱着，我使你欢喜快乐，忘记我灵魂深处。主耶稣爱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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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神迹告诉我们一起用台语来唱好吗？主耶稣听我，主耶稣听我，主耶稣听我，有心应告我讲。用台语唱慢的。来，主耶稣听我，主耶稣听我，主耶稣听我，有心刚。一步又一步，这是恩典之路。你爱，你手，紧紧抓住，一步又一步，这是盼望之路。你爱，你手，牵引我走这人生路。你爱你手，你爱，你手，牵引我走这人生路。亲爱的天父，亲爱的耶稣，谢谢你，谢谢你爱我们，创世前就已经爱我们，谢谢你爱我们，没有任何的失败能够改变你的爱，谢谢你爱我们，如同你爱耶稣一样。主，这样子的爱是我们一生都无法完全理解的。主，我们只能说，愿你更多的来触摸我们。主，愿你更多的来拥抱我们。主，谢谢你。每当我们羞愧的时候，我们知道你的双手永远是张开的。每当我们软弱的时候，我们知道，当我们回头，你就为我们庆贺，你就为我们开 party。
主，谢谢你，你从来不是用表现来论断我们的神。主，谢谢你，你爱我比这世界上所有的人都更多。主，谢谢你，喜悦我，欣赏我，喜欢我。主，我们要奉耶稣的名祝福每一个弟兄姐妹，还有我自己，让我们天天活在爱的里面，让我们知道我们不用做什么，你对我们最大的期待是来做你的儿子，你的女儿。在我们的里面不是孤儿的灵，有圣灵在我们的里面同证，我们是天父的儿女，我们是天父的儿女，我是天父的儿女。哈利路亚！这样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时间交给牧师。挺感动人的见证哈，我们谢谢曾牧师，还有尤牧师，还有他可爱的好声哈，我们再次热烈掌声谢谢谢谢他们，谢谢他们的美好的服事感谢欢迎我们在这个分享之后呢教会的一个特别的行程就是有一个差派式哈。拄则唱作者西瓜啦，我想讲，也许我们就直接呢来做差派，然后后续咱有奉献，有报告哈，有后面的程序，咱互因先休困，喝个水来，请坐，请坐哈。我先做报告，然后呢，我们请2位同工预备要差派的，能够预备先到前面来准备来做差派哈。那教会呢？在推动教会的这个成长过程当中，我们教会呢有接纳了，就是我们的兄弟团体，兄弟团体以往拢亲像咱传统的，就是2年要选一摆，2年选一摆哈。但是咱慢慢要行一个，亲像咱一般的牧区同款。牧区的意思就是讲咱差派这位这个区长，咱嘛是继续做这会长哈，当然是会长。然后他能够全心的投入这个侍奉牧养咱教会有接纳兄弟团体这款的转型哈所以我们仍然这个差派那仪思源姐妹来做松联团契的会长，名称无改，但是性质就是亲像区长同款照上帝予伊的温数来服侍这个干部由这个会长去招募然后报修会来接纳详细的因为今天咱是7月的第1个主日啦所以呢我们也特别小会特别又组织了一个新的团队啦咱教会足多团队10几个团队咱要加一团队就是讲组织一个探访侍奉的团队，探访侍奉。因为咱教会从转型成小组牧养很多小组长非常的尽责，同工也很尽责，他们本身就已经负担了这个探访跟关怀的工作。咱富强教会也没有完全100%小组化，有一些弟兄姐妹呢，还是需要有特别的关怀的小组团队来关怀。因为兄弟嘛是其中的一大部分，所以我们就差派也是思源会长，他来担任这个探访侍奉团队的这个队长，互伊去做这几档工专门的关怀，特别是咱长辈啦或是最近没到教会的，他们的情况怎么样，我们来关心他。另外就是我们也要来差派我们的保罗牧区的路德小组，要由陈秋怡长老来担任特别安排邀请伊是足资深的同工咱是因为关心到咱的这个云平原来的小组长云平姐妹她因为去年呢她身体有状况所以就在家休养，想说让她安心的休养就由我们的秋怡来长老来担任所以我们这一个空档在奉献之前，我们要先做这个差派，所以要先请秋怡长老还有思妍姐来到前面来好吗？
啊，我们也请长老预备哈，等一下来做一个握手，来面向牧师就可以哈。好啊，两位同工哈，牧师用台语给因这个车牌，啊，因听得较清楚安尼哈，感谢主来。咱感谢上帝恩典来招呼来呼召啊，以色列姐妹啊，甲秋怡长老，因要担任下面的工课来服侍哈。啊，我来问恁，请恁给我应答哈，有甲袂安尼就使。以色列姐妹，你要担任上年团契的会长啊，甲探访死亡团队的队长啊，陈秋怡长老啊，你要来担任啊路德小组的小组长。你要领受这个责任，你有确信这是上帝调命啊无？阿门。你要领受这个职务，恁就倚靠教会头耶稣基督，独独尊伊做主，来尽恁的职务。恁要要安尼行啊无？感谢主，这时我来做宣告。当我奉耶稣基督的名，甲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富强东会小会官兵，设立恁啊来做。啊，上年团契的会长、探访团队队长，以及啊路德小组的小组长，当恁着谨慎恁本身的行为，记录恁所做的，常常关心参与伫这个事，尽力伫主的工来荣光主上帝。阿门。感谢主啊，咱请向后转可以吗？啊，咱的这个秋怡长老，咱拢足熟哈。首先吼，伊担任足侪侍奉的工作啦吼，但是吼，咱侍奉主无嫌济安尼。当然咱嘛望讲，将来够较侪的同工投入这个啊小组长的侍奉哈。但是现在在转型当中，由秋怡长老来担任这个路德小组的小组长哈。啊，咱给泡泡鼓励一下好不好？等下，咱也。感谢主啦吼，咱伫咧双联团契，咱的教会吼，咱确定感觉讲人也会愈加天的，就是咱的双联团契哈，因为咱大家都在年纪大了吼，啊，所以呢，咱的双联团契的会长是工作愈多吼，工作啊能力啊或是容量更大啊，所以呢，我们就继续差派思妍啊姐妹来担任双联团契会长。也差派他来担任探访团队，啊，会当招一群热心的同工志工，特别的无受上班的限制啦吼，白天什么时间都可以啊来做探访的工作哈，啊，所以思妍姐妹伊继续担任这个工作，哎呀，真欢喜来承担，咱家鼓励泡泡好不好？来，我们请长老到前面来可以吗？来过一个握手，然后拍一个照来，啊，我们请长老到前面来握手拍照。我们把握时间拍一张照啊，做纪念哈。还有拍来握手。7位长老哈，7位长老，还有3位牧师。好，请回座，谢谢。啊，刚举行这个就任式了，但是我个补充感谢哈，我们真的感谢。啊，我们的尤牧师还有郑牧师，他们2位今天等下你很重要的信息来分享给我们，不只是美妙的诗歌哈。郑牧师讲这一个天父的爱，真的是触动每一个弟兄姐妹的心。咱福强教会无论讲咱将来发展安怎，咱望这个教会的是天父的家，就是来到这边是得着恩典跟喜乐的。一切的艰难，一切的伤害，一切的负伤都被医治了。这是我们富强教会觉得很重要的信息，也是我们教会一起要努力的部分哈。我们也感谢曾牧师呢，他用他的心情故事来告诉我们了哈。
那么展阳公他有提到说，他有一段时间身体比较不舒服。我期待呢，我们教会弟兄姐妹大家在代祷的当中，也为曾牧师尤牧师他们2位在侍奉、在健康以及家庭，虽然在美国了哈，但是我们继续为他们做代祷。我们再次热烈的掌声，谢谢，还有他3位儿女，好不好？谢谢你们，谢谢，谢谢，谢谢。好，等一下再做其他的报告，我们先请我们的诗会，我们要来做奉献哈，谢谢。这时候，我们一同用奉献来回应上帝的恩典。这时候，我们一同起立来唱奉献的诗歌《一生爱你》。会众请坐。各位弟兄姐妹，在做我们教会事工报告之前哈，阿妹请陈佑长老要帮忙来介绍，是不是？我们的还是有请郑牧师，他直接来帮我们分享说，他最近推动的这一个天父的爱这个事工非常重要，而且
伊虽然人离美国哈，但是随时都看得到他，因为从网络上马上看到。我们来拍手欢迎，我们请郑牧师来报告。谢谢弟兄姐妹，谢谢教会让我能够为我的事工简单的报告。那这个事工是在2年前的6月成立的。那如果你扫中间的 QR code 的话，或是你就是在 YouTube 上面搜寻天父的喜悦，都会出现我的事工。目前平台是主要是在 YouTube 上面。那如果说这2天因为我们的服事你有领受，然后想要跟我们分享你的见证的话呢，也欢迎扫这个 QR code， 可以跟我们分享。就是我们最喜欢听到弟兄姐妹的得着。那当然，如果要奉献支持我们的事工，也是这边有一个 QR code， 只是目前在台湾地区我们还没有办法开收据。那相信很快就可以开。那跟你们介绍一下在平台上面的资源，下一张 slide。我们会开始推出一些原创的敬拜歌曲，这些是我们已经放在 YouTube 上面的敬拜歌曲，刚刚都有唱到。然后再下一张，这个灵修钢琴沉浸音乐呢，是上面点阅率很高的一个系列，就是在你的睡觉或是灵修或是开车的时候呢，都可以听。那我自己非常喜欢再放一些沉静的音乐，然后就让我的心安静下来，我就可以亲近神。所以常常在亲近的神的时候，我都是用这样子的音乐。好，下一个。这个是遇见神祷告系列，就是后面是钢琴，但是会带着大家领受天父的爱，或是进入神的同在。那有不同系列的，有些这个为头痛领受医治有很多的见证，就是有些人头痛，他多听了几次，他后来头痛就得医治了。那也有是焦虑变成平安的。那希望如果我以后还有体力的话，可以再放更多的东西上去。好，那再下一张，这一系列是教导，很多我刚刚提过的教导，或是跟天父的爱有关的教导，都会用短信息的方式，这一个大概是5分钟，所以你在通勤的时候都很方便，很适合，可以短短的看。好，下一个，然后这个是我们现场敬拜，我们会我跟 Pastor David 我们会录一些敬拜的音乐，那是比较这个叫什么？没有那么吵闹嘛，安静，比较安静的敬拜，比较沉浸式的敬拜，但也是很适合早上灵修，或者是有的时候你要比较心要静下来的时候，很适合听这样子的敬拜。OK， 下一个。那最后就是我们在社群媒体上面都有 IG、Facebook， 然后 YouTube、TikTok 都有，欢迎你们来支持我们的事工。还有最后一个是电子报，这个呢在上面我会有一些灵修的分享，然后如果有新歌或者是有事工动态，或是我们开线上课程，或是我们有任何的 event， 我们也都会透过电子报来跟我们的 follower 来沟通这样子。好，谢谢大家，不好意思占用。谢谢郑牧师哈，郑牧师谢谢。我再做补充一下。咱都要看到郑牧师做了很多这个他事工的报告，可能大家说要拍这个 QR code，应该只要在 YouTube 直接输入说天父的喜悦或是郑牧师的一丢哈。那我们请我们的同工呢，我们在我们的教会的 FB 哈，把它做一个连结哈。意思说，你如果想要听到郑牧师的歌哈还有包括游牧师他们的分享呢，你都可以让透过这些管道来听到哈，特别都要听到这个郑牧师提到说，在音乐得到医治的哈，咱教会足多人需要。那看老辈长辈的话不会开，你就帮他开呀住院的你就帮他开这个音乐让他听哈，这是很棒的哈。好牧师5点时间，牧师要送礼物给他们啦哈。我先开箱一下，这是咱下个月50喜年的这个纪念碑哈。还有这个桌垫这个杯垫，谢牧师拿着来，还有我们的袋子在这里。好这3个我们先送给我们的来宾我们送给我们的来宾做礼物
我们下个月大家都拿得到了哈，后个月8月初9，所以今仔日有点仔亲像50年的热场哈我们请2位到前面来可以吗？请谢牧师来把礼物拿过来。这个时候我们来翻开我们的本月的金句，咱来念台语的一遍，华语的一遍，请。上主赐快乐，予伊的子民；上主赐平安，予伊的子民。诗篇29篇11节，华语的来咱一遍。耶和华必赐力量给他百姓，耶和华必赐平安的福给他的百姓。诗篇这边11节。好，我们翻开周报的第2页。下礼拜的主理是夏文学牧师，司理是三林执事，其他的服事同工，我们请自己来留意。我们来翻开周报的第4页，本会消息。我们非常感谢今天游牧师跟曾牧师他们夫妻做主日的信息跟见证分享我们得到很大的领受跟造就，我们非常欢迎他。第二，我们今日当中有举行我们的侍奉团队跟我们的2位小组长，1位的小组长的就任，我们也求神赐给他们服事更得力。第三，本会在社教50喜年感恩节庆的事工报告。本会定于8月9号主日举行社教50喜年感恩节庆。我们邀请全体富强兄姐及富强侨预备心来同心聚集参与参会同颂主恩。下面有1、2、3点。第一点是培灵的造就，那以下有时间，第1堂、第2堂、第3堂、第4堂有许多的培灵的时间我们自己来留意。第2，感恩礼拜，8月9号主日上午的2点30分，我们在文化中心开始入场，3点开始，地点是在市立文化中心的演艺厅为报名参会的者，也鼓励你来参加我们的感恩礼拜。第3，感恩参会，我们感恩礼拜后下午6点在隔壁的长荣酒店地下室跟3楼来举行，预计我们有856位人要来参加。第4，我们也同心为我们50喜年感恩的节庆推动顺利的来守望祷告。第5，我们在定于8月16号的主日举行我们50喜年圣礼典跟洗礼式。我们有第1点跟第2点，我们求主来坚定他们已经报名承认洗礼跟信仰告白的弟兄姐妹，能够坚定信心，成为上帝所赐福的儿女。第6，我们预计在9月6号起来推动我们第9期的幸福小组跟福音茶会。我们看第7点，本会喜乐小组周一贝姐妹跟林新敏弟兄夫妇，在于6月29日蒙主赏赐第1胎千金，取名叫林木希。恭喜，愿主赐福平安健康，赐给智慧跟身量皆都成长，
也为周一贝姐妹产后的体力健康恢复来代祷。我们看第9，就是我们今天等一下有7月份的庆生，我们再来请牧师来为我们主持。我们分开第7页，我们有奉献的征信如有出入的，来跟我们的会计人员来更正。接下来我们请牧师来为我们补充报告。感谢主啊！今天呢，我们联合礼拜哈，我们有新朋友来我们当中哈，有的是知道曾牧师也有牧师他们来这边分享，他们也特别来。不过我手上有3位新朋友的名单，我来介绍一下周伯君、郑怡芳还有周寻如3位弟兄姐妹来，请站起来，让我们欢迎你们来欢迎你们哈。哎，谢谢，欢迎你们哈，欢迎你们。我昨天特别有遇到了怡芳姐妹怡芳姐妹她说她是本来在高雄的教会瑞丰教会，她说搬来台南台南的在长隆中学附近。她说她找教会，我说那你就找到了来富强就对了。不过我们祝福他们祝福他们上帝。他们在台南的工作生活，感谢主。除了那3位有名单以外，有今天特别来到我们当中听分享见证的弟兄姐妹，举一个手可以吗？有没有其他教会的弟兄姐妹？没有好，欢迎你们牧师再做一个补充。第一个，等一下我们要做一个7月份的寿星的祝福我们请先礼拜结束稍微留一下，我们为这些来同工来祝福。我再补充两项，第一个就是我们礼拜结束后我们要请我们的长职、我们的侍奉同工，再来跟我们的曾牧师、尤牧师他们照一张合照来做纪念当然其他弟兄姐妹要一起来都可以了，反正这个讲台站得住就可以了好，第二个我喜公特别要感谢的，这一次我们举办这一个敬拜赞美研习会从昨天到今天，看来只有2天的时间，但是呢，我们的敬拜团队已经1-2个月不间断一直在练习特别是唱了很多首我们曾牧师所做的诗歌他们唱的越来越有味道感谢他们是领受最多的，我们给我们的团队这个热烈的掌声，谢谢好不好？谢谢他们我们是期待了我们的敬拜团队就是自动升级了。经过这一次的操练练习他们自动升级，愿上帝赐福他们的侍奉那我们也请大家弟兄姐妹大家预备心就是我们在8月9号那一天的这个周年庆，我们特别邀请说，有的弟兄姐妹可能你没有报名晚餐，对不对爱心就是当天的感恩餐会。你就我没参加餐会，我就卖去做礼拜不是请大家记得，你如果没有报名餐会，但是也可以在下午3点来参加我们的感恩礼拜，在文化中心。那更重要的是，我们今天不是有2位牧师来我们当中做分享见证吗？这是第一轮我们第2轮就是在8月7号，记起来7号、8号、9号。有3天也是一样，礼拜5晚上、礼拜6白天、礼拜6晚上，还有礼拜天8月9号的早上。那么请咱这就补一下就是请台北复兴堂的刘子俊牧师他来做主领培灵会刘子俊牧师现在就不赢全世界四界走年轻一辈的一个培灵家我们把它敲定了这个时间，刚好我们周年庆的时间来我们当中期待大家互相邀请这4堂的聚会能够很多人来一起来领受用这样来做补充报告其他我们就时间关系我们自己来看我们来预备等一下要做庆生会，谢谢。这时候我们一同起立来唱颂荣的诗歌，我的神，我的王。这时候我们请
牧师来为我们祝祷。我们一起来领受祝福。天父，我们谢谢你，你的医治，我们谢谢你差派耶稣基督为我们死，为我们活。愿天父上帝的慈爱，愿圣灵的感动跟交通常与我们同在，直到永永远远。阿们。请坐。掌声来感谢神，谢谢哈圣歌队，用这首信理老师所做诶摇花椒妈妈来做结束。这时哈，咱随刷的时间无啥够哈，咱要来为着7月份的寿星来庆生。我们请7月份的寿星请站起来，可以吗？站起来，我们要唱生日快乐歌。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英文的，嘿 ，Happy Birthday！ 他们家国珍姐哈来吹蜡烛，我们请拍照，注意。大鸟 ，To you， 请国珍姐吹蜡烛，来，哇，请水莎，咱的祝福来，预备，来吹蜡烛，哎，拍手，谢谢，请回座哈，谢谢姚乐来，我们为寿星来祝福祷告来做结束。天父上帝，感谢你，在7月这个热情的月份，神赐给我们这一群寿星在7月庆祝他们的生日。神啊，我们求你亲自将你的恩典赐福给他们，让他们在每一天的行事生活当中有神的恩典满满，一生走在恩典之路。神啊，有求你保守，让这些寿星不只得到家人的祝福，特别是从天上上帝的恩典恩膏保守。让他们在工作、生活、健康、儿女都得神的保护。再次献上感谢，我们今天领受一个非常美好的音乐的飨宴，求主继续带领我们的曾牧师、我们的尤牧师他们夫妇，还有3位可爱的儿女，在暑假回到台湾这一个故乡。神啊，求你亲自恩待他们，让他们每一个行程都有神特别的恩典，享受故乡一切的美好，也他们所做的服事，上帝亲自加倍恩膏在他身上。主啊，求你也特别保守曾牧师，让他在身体更加的健康，更加的得神的祝福，让他有更美好健康的身体，为神做更美好的侍奉，要做更多美好的诗歌以及分享。愿神赐福这个家庭，也赐福每一位弟兄姐妹，大家回去的路程一路都平安。在这线上感谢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开手感谢主，谢谢。好，谢谢。我们结束今天的聚会哈。好，我们请长执到前面来，同工到前面来，我们预备要做一个大合照，
我们请同工弟兄姐妹。